范丽，绰号范姐，1969年出生在山西太原。虽说是一介女子，但是打小的范丽就是一个爱交爱为的人，常常身边围绕着一群朋友。初中毕业，范丽就开始做起了生意。她摆过地摊，卖过衣服，开过饭店，但是都不怎么挣米。在一次朋友聚会，范丽听朋友介绍说蓝道很是挣米，转战范丽就拉拢了身边一些闲杂人员，组成了团队，在当地开设局子。短短的两年间，范丽在蓝道挣到了第一桶金。随后她开始大肆的招揽手下，将迎泽区的蓝道收拢和管理。随后的范丽还配备了长杆短子，只要你想在迎泽区来开设局子，如果不通过范丽，那你可就惨了，轻则是一顿胖揍，重则嘎啦哈被摘除。在短短一段时间，丽姐的名号在当地是无人敢惹，还经常对煤矿老板进行催收。有了米的范丽更是肆无忌惮，准备要拓展蓝道业务去别的区。但是他碰到了人生当中的劲敌，98年因为争夺杏花岭区蓝道，以小四毛任爱军双方长杆短子对碰，打得范丽团队四散，最终范丽服软，以小四毛和解。但是小四毛没有同意，追着起打，这一下子范丽彻底低调了，再无拓展之意。在2000年，范丽团队被打掉，等待他的是25年的大学生涯。